奥运会是四年一度盛大的体育嘉年华，运动员们在兴奋之余还能妙语连珠。下面呢，我们就来听一听各国运动员们都说了些什么。每当我觉得双腿状况还不错的时候，我的手臂就会出现问题。难怪日本蛙王北岛康介未能实现三连冠。我的两个泳帽掉了一个，这种事儿以前从没发生过。少个帽子，难道让首次将女子100米蝶泳游进56秒的沃尔默游得更快？我觉得我像个明星。拿下奥运首金，射击队小将易思玲一夜成名。不过对于这些，中国姑娘显然还有些不太适应。击败韩国队的感觉太美妙了。说话的是韩国人金相烈，但她也是中国女区的主教练。我没有哭，只是眼泪在眼眶里转了转。当妈妈之后复出半年，就在伦敦卫冕，郭文俊人眼泪的功夫也是一流。我根本不在乎世界纪录，毕竟只要你夺得了一次奥运冠军，这是谁也抢不走的。纪录可能被别人打破，金牌却在自己兜里。南非泳将范德伯格很实在。对不起先生，您一旦出来就不能再进去了。篮球馆的这个规定让老纪们大吃苦头，连厕所都不敢出来上。我得回去好好想想怎么回事。日本六个大满贯赛事冠军得主福建由子对无缘女子柔道奖牌莫名其妙，能打败邢延华的选手一定很棒。比尔盖茨曾被邢延华在乒乓台上杀得片甲不留，此话有给自己找台阶之嫌。远远的音乐一响，他就在那一顿跳。中国乒乓球选手丁宁在开幕式入场时看到无时无刻不在热身的博尔特。